眼前过，你是不是有这种感觉？爸爸，大橙子的麦开一下 啊！对，我说不仅是那个电影的画面，还有各种当时那种片场花絮。哦，花絮，拼命的那个搏命的那个，对画面，大哥那种啊，但是还三十功名成玉兔，八千里路云和月。莫等闲白了小年头，空悲切。靖康耻有威胁，臣子恨来何时灭？驾长车踏破了河南山缺，壮志饥餐葫芦肉，谈笑可英雄怒血。待从头收拾秋山河，朝天阙。收起你的夹子音。哦，这个好热的夏天，今天会有很多像这样的即兴创作是吧，大哥？哦，不是，我觉得这很热嘛，这个。但是也合理，有了梦寐以求的容颜，也是很最热的夏天嘛。我跟你说，他们俩的感觉就是随时等您召唤，您可能一个眼风飘过去，他俩就要开始合唱，不答应，这种感觉。你也别跟我唱，也别打拍子啊，乖乖的坐在那边听首歌唱歌。啊。哎，我听见黄昏，黄昏，黄昏，这首歌有好多人想听。黄昏啊，是周传雄老师，周传雄好久了，这首歌我听他的歌长大的。您要不要先喝口水润润吧？连唱好多首了，这种串烧式的唱法，我觉得太难得了。好玩，我觉得好玩。好玩啊！他这首歌前面太难唱了，我喜欢。我听很多歌，我就喜欢听的那个副歌部分，副歌，对，都好听。对，久而久之，你把那个前半段就忘掉了。那我们这个也从副歌进吧。哎，怎么唱来着？大家。啊！哎呀，哥哥，求求你！哇，大哥真的。哎呀，今天是啊。大家还有好多在点歌的，而且你知道大哥就是他们一直在评论里面提醒我说2亿了，已经2亿了、啊、老早就2亿了，大哥真的，对，他们一直在提醒我，你们点我继续唱。唱天亮。